China lives in the future. This is so incredible. 一对情侣克雷格和尚塔尔正准备开启一场横跨9000公里的史诗级旅程。他们的起点是新西兰，终点是中国上海。但这绝非一次简单的飞行，整个行程他们需要换乘足足6种交通工具：火车、巴士、2趟飞机，甚至还包括了地球上速度最快的商业客运列车。更疯狂的是，他们随身携带的一个手机应用，在出发前就连续3次支付失败，这几乎要毁掉他们整个行程。他们究竟能否顺利抵达？评论区告诉我，你觉得他们能成功吗？ And let's go. 旅程的第一站从奥克兰市中心的布里托马特火车站拉开序幕。尚塔尔对着镜头解释，他们会沿途分享选择中国的原因以及所有准备工作的细节。进入车站，尚塔尔还不忘给反向旅行的游客提供贴士，指出这里是线路的终点站，是利用公共交通进城的好方法。然而第一段旅程就出现了小插曲，火车上的广播系统竟然出了故障。克雷格哭笑不得地说，无论到哪一站，广播里永远都是欢迎来到帕内尔火车站。下了火车，他们需要换乘机场大巴上塔尔，解释说这是最经济的方式。相比之下，打车至少需要50美元，而超级班车也要20美元。就在这时，奥克兰的天空突然下起瓢泼大雨，潮湿阴冷的天气让他们对中国的夏天充满了期待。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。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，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。瓜子超级品牌周每台再补1万块，错过就亏大了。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直供更省钱，但柜台前已经排起了长队。尚塔尔想先去休息，克雷格却坚持排队。最终他们决定先去楼上的酒吧喝一杯，这里的环境相当不错，绿树环绕。尚塔尔终于揭晓了他们选择中国的秘密。去年他被一个广告深深吸引，一个为期10天，包含机票、住宿，所有费用加起来竟不到1500美元的旅行套餐。他查了一下，发现往返机票也只要500美元。当晚克雷格回家，他便提出了这个大胆的想法。于是他们毫不犹豫地订了机票，这才有了这次的机场之行。然而一个巨大的挑战正等着他们。为了这次旅行，他们下载了一堆中国 APP， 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支付宝。他们在机场尝试用它支付，结果失败了。尚塔尔立刻联系客服，得到的答复是非中国公民在中国境外无法使用支付宝。客服安慰他落地后就能用，但这无疑给他们的旅途蒙上了一层阴影。喝完饮料回来，尚塔尔后悔了，办理值机竟然花了将近1个小时。这意味着他们预定了4个小时的贵宾休息室，如今只剩下1小时享用。For 1 hour. Wives need to listen to husband. 为了以防万一，他们兑换了500元人民币现金，毕竟支付应用还是个未知数。进入休息室，69美元的预定费只换来1小时的享受，他们决定要物尽其用。晚餐是新西兰特色的羊肉丸子，味道出奇的好。克雷格还尝了素食意面，同样美味。尚塔尔再次展示了他的中国 APP 文件夹，微信需要验证高德地图，因为谷歌地图用不了，所有酒店和火车票都是通过携程预定的。但他们犯了个错误，没意识到旅行当天竟然也是中国的公共假期，这让抢票变得异常艰难。尽管如此，他们还是搞定了，现在只能祈祷落地后一切顺利。 It's just a dream wishing day. 欢乐时光总是短暂，1小时飞逝而过，他们的登机口在机场的最远端，必须马上出发。终于，他们登上了飞往中国的航班。尚塔尔感慨万千，他从未想过自己会说出这句话。I am so excited. Let's do this. Let's go. 刚坐下，一个惊喜就来了，经济舱竟然也提供了洗漱包。眼罩、耳塞、牙刷、牙膏、梳子一应俱全。尚塔尔惊叹，他正好忘了带牙刷。中国南方航空从一开始就给他们留下了绝佳的印象。飞行1小时后，开始提供饮品。克雷格尝试了一款从未见过的珠江啤酒，味道还不错。晚餐在猪肉土豆和鸡肉米饭之间选择，餐盘丰盛，沙拉、水果、甜点应有尽有。尚塔尔开玩笑说，他还以为会是面条呢。夜深了，用完餐后，尚塔尔拿着酷炫的洗漱包，准备去洗漱休息。经过短暂的休息，早餐时间到了。此刻，中国时间是凌晨3点15分。热乎乎的牛角包和丰盛的配餐，让他们对接下来的旅程充满了能量。我们到中国了。凌晨5点，飞机降落在广州，迎接他们的是一股湿热的空气。这是他们共同旅行的第10个国家，意义非凡。过关安检一切顺利，尚塔尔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一半。他的游牧民 SIM 卡一激活就能用，甚至连 TikTok 都能刷。现在就剩下支付宝和微信这2大终极考验了。但他们很快就发现，这个中转机场大得超乎想象，店铺林立，但因为太早，大多还没开门。他们迫不及待想测试支付宝，正好一家星巴克出现在眼前。早上7点，正需要一杯咖啡。奇迹发生了，这次支付宝成功了。他们生成自己的2维码，让店员扫描，瞬间扣款。2杯馥芮白70元人民币，虽然不便宜，但支付成功的喜悦是无价的。等待中转的时间极其漫长，他们开始探索这个巨大的机场。随处可见的共享充电宝让他们大开眼界，只需扫码支付押金就能租借一个。
在任何其他站点归还，这简直是旅行者的福音。突然，南航 APP 发来通知，登机口从265号改到了165号，相隔100个登机口。在这个巨型机场里，这会是多远的距离？他们不敢怠慢，立刻出发寻找。然而，更让他们震惊的事情发生了。在航班信息屏前，克雷格发现了一个摄像头，他站过去，屏幕上竟然瞬间通过人脸识别，显示出了他所有的航班信息。165 shows a map. That's amazing. 尚塔尔感叹，他们就像闯入未来世界的孩子，对一切都感到新奇和兴奋。机场里遍布提供冷、温、热3种选择的饮水站，还有可以扫码使用的按摩椅，以及带充电插座的私密休息隔间。所有这些细节都让他们赞不绝口。克雷格用地图研究后发现，他们所在的仅仅是这个拥有4条跑道的巨型机场的一个小角落。更夸张的是，不远处另一座规模更大的国际机场正在拔地而起。此时，好消息传来，微信支付也测试成功，他们终于配齐了所有数字装备。尚塔尔还分享了办理中国签证的经历，与以往繁琐的流程不同，这次他们全程在线提交资料，无需打印任何文件，去大使馆也无需预约。半小时搞定，几天后就拿到了签证，效率高得惊人。漫长的中转终于结束，他们登上了飞往上海的国内航班。这次他们幸运地拿到了靠窗座位，2.5小时的航程可以俯瞰中国大地。让他们再次意外的是，这趟短途国内航班竟然也提供了一整袋丰富的餐食。飞机落地，上海到了。与广州的阴雨不同，这里阳光明媚，天气炎热。他们激动得像糖果店里的孩子，但这还没完，去酒店的路同样充满惊喜。他们甚至需要坐一小段火车去取行李。机场大厅里人声鼎沸，充满活力。行李传送带上的箱子，每一个都把手朝上，摆放得整整齐齐。这个细节再次征服了他们。现在旅程中最激动人心的部分即将上演，乘坐磁悬浮列车。克雷格兴奋地解释，磁悬浮利用磁力让车身悬浮，没有摩擦力，因此可以达到极高的速度。它的最高时速曾达到431公里，不过日常运营一般维持在300公里每小时。列车启动，窗外的景物飞速倒退，显示屏上的数字迅速飙升至每小时301公里。克雷格说，转弯时甚至能感觉到车身在倾斜，因为悬浮的一侧会略微抬起，太酷了！30公里的距离，仅仅8分钟就跑完。唯一的缺点就是这趟体验结束的太快了。还剩下最后一种交通工具——上海地铁。他们需要乘坐2号线前往人民广场。在这里，他们遇到了最后一个挑战，必须在支付宝内激活上海的地铁乘车码。这是一个无法提前设置的功能，因为它需要根据实时定位来激活。伴随着激活成功的提示音，他们顺利刷码进站，正式像上海本地人一样出行。地铁车厢内挤满了人，却异常安静。高效的公共交通再次让他们感到震撼。走出人民广场站，他们终于踏上了南京路步行街。眼前的景象让他们彻底疯狂。最不可思议的是，到目前为止，他们竟然没有使用过一次地图应用。他们预定的酒店就在 FM 巧克力世界对面，这是一个在无数视频里见过的地标。顺着南京路步行街的路牌，他们轻易的就找到了那个熟悉的彩色大楼，而他们的酒店就在它的正对面，简直不能再顺利了。他们甚至看到了街上的可爱的观光小火车，和视频里的一模一样。Did you ever think of your laugh? We never ever thought that we would come to China. 眼前的景象比他们想象中还要壮观，还要令人印象深刻。轻松找到酒店，进入房间。当尚塔尔拉开窗帘的那一刻，他彻底尖叫了。窗外就是南京路最繁华的街景，巨大的 FM 商店就在眼前。哦，对了，千万别忘了瓜子二手新能源，源头直供更省钱。从新西兰到上海，从火车到磁悬浮，他们体验了一场无与伦比的现代奇迹之旅。他们的上海故事才刚刚开始，接下来又会有怎样的奇遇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